兄弟们，今天我们来修一张华硕的 B660M-Plus。根据老板描述，这张主板的故障现象是有时候能够触发，有时候不能够触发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情况，能不能成功秒杀。能。上链之前，我仔细检查了一下外观，发现这个地方有腐蚀的痕迹，在显微镜下面可以看得比较清楚。这颗电感是给桥供链的。首先来测一下电感输出端的对地值是否正常，对地值15，正常的。下面先把这两颗腐蚀的电阻给它换掉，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电阻我已经换好了，下面来上电，看一下能不能触发。开机，大家可以看到风扇已经转起来了，说明可以正常触发了。我反复开机关机试了多次，每次都可以触发，看样子应该是成功秒杀了。下面装上 CPU 和内存，看一下能不能自检通过。开机，什么情况？debug 指示灯卡内存，换一个插槽再试一下。把内存插在这边可以自检通过。这个插槽 debug 指示灯也是卡内存。通过刚刚的测试，这两根内存插槽卡内存，这两根内存插槽是可以通过的。根据主板上面的标示，这两根插槽属于 A 通道。那么现在的故障现象就是内存的 A 通道自检不通过。下面来测量一下 A 通道内存的工作条件是否满足。我们打开葵花宝典，找到英特尔600系到700系芯片组的上链时序。首先测量内存槽上面重要的工作条件是否满足。内存的 VPP 供电 2.5 伏正常，内存的主供电 1.2 伏正常，内存的 SPD 供电 3.3 伏正常，内存的 VTD 供电 0.6 伏正常，内存的 VIF-C 电压 0.6 伏正常。下面来测量 CPU 内存模块的基准电压是否正常。在 CPU 角座里面找到 H51 这个坐标，它是与 R134 相连的。电压 0.6 伏正常。再找到 H52 这个坐标，它是与 R114 相连的。电压 0.6 伏正常。下面再来测一下 SMB 总线是否正常。3.3 伏正常。另外一边也是 3.3 伏正常。内存槽上面主要的工作条件都已经满足了。下面装上内存，看一下内存的复位是否正常。在内存插槽上面找到58角，再找到它的测试点，上链。内存的复位 1.2 伏正常。现在这个问题就麻烦了啊！下面只能一个一个的去测量内存总线的对立值是否正常。第3角对立值300多正常，第5角对立值300多正常，第10角对立值300多正常。当我测到242角的时候，发现它的对立值为0。正常情况下面242角的对立值应该是260左右。通过点位图可以看到242角是直接与 CPU 相连的。下面取下 CPU， 再来测量它的对立值。取下 CPU 之后，242角的对立值是 OL， 这个是正常的。装上 CPU 之后，它的对立值就为0了。什么情况？难道我的 CPU 坏了？不可能吧！
我们先来检查一下 CPU 座子吧。A 通道的242角是与 CPU 角座里面 BC9 这个坐标相通的。BC9 对应的是这一个触点。哎，我发现这个触点有点歪呀。这个触点正好是接地的，那肯定是 CPU 压下来之后，导致这根数据线与这根地线接在一起了。触点我已经校正好了，我们抓着 CPU 再来测一下242角的对地值。现在对地值300多，已经恢复正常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来抓下内存，看一下能否自检通过。开机。大家可以看到第8个直灯已经跑过内层了。下面我们把它拼起来，看一下能不能点亮。开机。屏幕成功点亮。刚刚开机花屏是我显卡的问题啊。好吧，今天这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如果需要系统化学习，可以私信我。